当天我听到有人呼救打120的时候，我就冲了过去，发现两女孩躺在床上昏迷，口吐白沫，四肢抽筋，一氧化碳中毒的表现，然后我就赶紧叫上其他人和我一起将两个女孩一起搬到了户外通风，并且抬起他们的下巴开放气道，指导他们父母进行一个口对口的人工呼吸，然后呢两女孩一起送上了乡人民医院进行进一步的急救，现在两女孩已经抢救过来了，生命体征已经基本稳定。刚好我学到了救援知识，我能将我的所学急救知识发挥出来，我是很欣慰的。然后我也想呼吁大家和我一起多学习急救知识，面对这种事情的时候，我们要义不容辞地冲上去。外卖小哥一把抱住轻生女子，将其从护栏上拉了下来，随后路过的公交车司机、私家车主、出租车司机也加入到了救援中。接警后，泸州市公安局交警支队直属一大队、三大队和北城派出所民警火速赶来。没事的，别想不开哈，打烟了没有？打了。不，没事的，没事，这都是一起的，不是一起的，我们路过的，我们是小朋友，对对，小朋友是啥的，不要想不开哈，美女，小朋友弄小了嘛，哈，好，没事的，好。外卖小哥见到民警到来，便转身默默离开。之后，其他的几位见义勇为市民也陆续离开了现场。来了，你是的士车噶？他是的士车。你先把车子握一下嘛，哈，我看你。一名民警在旁边哄着孩子，另一名民警则劝说轻生女子，安抚其情绪。娃儿弄拐的是嘛？娃儿，对不对嘛？娃儿弄拐的，哎，不哭哈，不哭。我小朋友跟你娃儿差不多大，也是个妹妹，人家弄拐的，你说嘛？都是有个过程的噻，对不对？经过民警的耐心开导和教育，这对母女随后由家人接回家中。我们想说，外卖小哥、出租车司机以及参加救援的所有人，虽然你们未曾留下姓名，但寒冷的冬日用凡人善举阻止了一场悲剧，好似一抹暖阳温暖了一座城，为你们点赞。全媒体宣中心记者为你报道。近日，在浙江丽水，公交司机周大姐看到一小车后轮着火，车主浑然不知，于是她霸气救援，拎着灭火器就冲了上去。我拿灭火器都太紧张了，看我自己一脸，脸得太滑稽了。他在我前面开，然后他那个后面不冒烟了吗？正好他是红灯停那里了，我正好把窗户要开跟他讲嘛，一看就着火了，还说什么呀？赶紧拿灭火器。他在灯牌，你跑了就麻烦了。不用，没关系的，不用的。这个傻子看见了没办法，不用了，谢谢。给你点赞，自带仙气出场的侠女。